大熊猫首次产崽，不会喂奶，奶爸近身安抚，一人一熊有多信任彼此。这天，熊猫妈妈美西到了预产期，在产房里经过艰难的挣扎，产下了2只幼崽。第一次成为新手妈妈的美西顿时不知所措，拥有专业知识的高奶爸立刻把1只幼崽抱了出来，进行人工喂养，留下1只让熊猫妈妈独自喂养。可初次产崽的美西不知道该怎么奶孩子，把幼崽紧紧地抱入怀里，想着让幼崽自己找奶吃，但这么小，眼睛还没睁开的熊猫宝宝怎么可能会呢？慢慢的3个小时过去了，幼崽还是没有吃上奶，一直在哇哇乱叫。奶爸们看不下去，不顾危险就走到笼子里。要知道大熊猫产崽之后会有强烈的攻击倾向，2名奶爸合力把美西拖到了墙角。这么做是因为一直保持蜷缩姿势的美西会消耗很多体力，靠在墙上可以让美西换个姿势轻松一点。还有就是熊猫宝宝一直没有吃到母乳，要知道熊猫妈妈的初乳是非常重要的，刚出生的熊猫宝宝只有吃了初乳才能获得身体所需的各种营养，吃不到母乳对熊猫宝宝来说是非常危险，就有可能半路夭折，即使有幸活下来也是体弱多病或者发育不良。靠在墙边得到一定休息的美西还是不知所措的抱着宝宝。高奶爸一边安慰美西，一边把手伸进美西的怀里，调整宝宝的位置。熊猫幼崽终于不再叫，美西貌似是感受到宝宝已经吃上了母乳，渐渐的放松了下来，眼神中充满着感谢的看着高奶爸，可以感受到美西对高奶爸的信任又深了。高奶爸感受到熊猫宝宝已经吃上母乳，便放心了。看到美西还深情看着自己，顿时就明白他的意思，伸出手安抚着美西。要知道美西可是高奶爸一直在喂养。汶川大地震时，就是高奶爸把美西从10几米的树上接下来。从此以后，一人一熊建立了深厚的感情。取母乳时，也只有高奶爸近身，不会遭到攻击，连换崽都是高奶爸来做，换做别的奶爸不会这么轻易得手。在高奶爸的帮助下，美西学会了怎么带娃，成了一名优秀的熊猫妈妈。我们接着看。大熊猫一唱产后突然发狂，正在打扫熊舍的奶爸险些被攻击，之后还出现大出血的情况。原来熊猫一唱在生完双胞胎幼崽之后，对宝宝很是关心，又很温柔。过去了小半个月都是如此，但有一天陈奶爸趁一唱在睡觉，就悄悄地进入熊舍，想为其打扫卫生，但还是惊动了正在睡觉的一唱。一唱转身一看有人进来，顿时性格大变，瞬间起身，一边向陈奶爸冲去，一边大声的吼叫。陈奶爸顿时被吓了一跳，赶忙从熊舍出来了。即使陈奶爸已经离开熊舍，一唱却依旧在吼叫，不明所以。陈奶爸不放心一唱，感觉一唱突然性情大变，一定有原因。果然在监控视频中发现了问题，一唱周围的地板上有一片红色液体。细心的奶爸继续观察，1个小时后发现红色液体越来越多。陈奶爸立刻前往熊舍查看，发现这可能是一唱流出的血，之后立刻打电话给专门负责的熊猫医生，说明了一唱的情况。熊猫医生立刻来到了熊舍，把一唱转移到另一个房间隔离起来。之后，医生们进熊舍查看红色液体的情况，还进行了收集采样，检测是否有细菌病毒的原因。检测结果要第2天才能出来。在此期间，一唱的心情也是比较烦躁，而且还在持续的排出红色液体。陈奶爸也很是担心一唱的身体。第2天检查结果出来了，医生说一唱并没有生病，红色液体是一唱排出的恶露。至于为什么是红色，那是因为在生产时产道被划伤，所以在恶露排出时夹杂着血液。得知一唱无事的陈奶爸松了一口气，随后便为一唱做了各种的营养餐，让一唱好恢复身体。在陈奶爸的照顾下，一唱又恢复了往日活泼开朗的性格，也恢复了干饭王的胃口，一直向陈奶爸索要食物。看到饭来了，娃都放一边不管了。一人一熊亲密的互动，简直太有爱了。我们接着看。你见过这么难受的萌兰吗？作为全球第1只得慢性骨髓炎的大熊猫，萌兰的治疗过程充满了艰辛。患病期间的萌兰呼吸不顺，下巴还时不时的发痒，萌兰没一会儿就要挠一下。得骨髓炎的萌兰被折磨，骨瘦如柴，精神萎靡，下巴处还异常的肿大，还伴随着发红发痒、皮肤溃烂的症状。因为下巴肿了，所以萌兰在吃东西的时候只能吃一口，嚼2下就得吐出来。饥饿的萌兰总是跑到门口要吃的，渐渐的萌兰的状态越来越不好，经常躺在一个地方不动。得知萌兰不舒服的庆达跑来和萌兰互动，以此来安慰萌兰。另一个好朋友庆小也来安慰萌兰，给萌兰舔下巴。在萌兰生病期间，有一个人一直很担心萌兰的身体，他就是发姑奶爸。发姑奶爸对他的感情有多好，看他给萌兰喂奶的时候就知道了。发姑奶爸会把盆盆奶端到萌兰可以舒服吃到的高度，等萌兰吃的差不多了，就把盆盆奶放到地上，让萌兰自己吃。吃差不多的萌兰就会站起来求抱抱，发姑奶爸就会宠溺
抱起100斤的萌兰，向房间里走去。这有爱的画面就像爸爸抱着亲儿子一般。在萌兰生班后，见发姑奶爸的机会就少。每次发姑奶爸来看自己吃饭正香的萌兰，会立刻放下食物，跑向发姑奶爸。发姑奶爸为了不打扰萌兰吃饭，就对着萌兰说：“赶紧回去吃饭。”可萌兰就是不听，就站在原地看着发姑奶爸。发姑奶爸无奈，就走到门口打开了一个小门。萌兰看小门开了，就赶紧跑过去和奶爸互动。看得出萌兰和发姑奶爸感情真的很好。互动一会儿的发姑奶爸不得不去忙别的事情，就把小门关了起来。萌兰趴在门上寻找着发姑奶爸，可找了半天都没找到，于是就孤独的趴在门边继续等着。这么通人性的萌兰，也难怪有那么多人喜欢。